锵锵三人行，哎，徐老师，咱们这个隆重欢迎我们的台湾选民，等于投去飞去台北投了个票就回来，真的，我天，才两天就回来了。哎呦，你看你今天也很符合啊。哎呦，是是，早有先觉，咱们这蓝营的是吗？蓝营的，我礼拜六就穿着全身蓝回去，然后大家就问我说你投谁啊？我说不言而喻。哎呦，不言而喻。你在台湾，你是几点去投的票？我搭8:10的班机，一落地是10:00嘛，所以我大概11:00多到我家，拿了证件就去投票了。就中午去？中午的时间。投票站会不会要排队啊？不用不用，你知道这个，我本来也以为要排一下队，但是其实这个，因为我是在国小投票，我们大概就是临近的国小、国中会开放校园，所以一个教室都是投，每个教室一楼的教室几乎都是投票所，所以大概一楼一年二班，你到一年二班投票很有趣，你到一年五班投票，这上面都写好了，请到某某国小一年几班投票。所以我就照这个按图索骥就到了，然后大概有10间的投票所，每个投票所外面都还有2个警察，所以整个学校很热闹，像园游会一样。哎呦，对啊，我跟你算是一起经历，因为我差不多也是从上午11点左右开始，我就看了一天的直播。哇，你现在政治觉悟这么高啊！徐老师，你现在问对了，不得了了吗？我正好要跟你讲这个体会啊，这就说明啊，我这个穷极无聊的这个生活状态，我现在发现。人为什么到老了喜欢聊政治了？你还没老，不是为就是为什么就是说喜欢聊政治，而且呢开始看看报纸啊，越老越关心时事，你知道吗？越年轻越对政治淡漠，我就经历这个转变。你看我在想啊，我的生活无聊成什么样？如果我有台湾大选，如果我有女友有情人，我肯定不会去看台湾大选，对吧？如果我有朋友要出去玩儿。我肯定不会去看电视，但是呢我竟然看了一场台湾从早到晚的这个选举，平生第一回，我在当时我就感觉我老了，是吗？没有，我就想起你们了，你知道吗？我觉得你们就是这样的，他们这些个知识分子凑到一起，再过几年你就不看了。我是那次宋楚瑜连战陈水扁就三国大战的时候，那天我看了一整天，后面两次我都不大看了。哎呦，这次呢我是看了，我是觉得太无聊了，就找个事儿关心一下、就是、我以为你想就是成为台湾人的某一部分，就是你知道太爱台湾就是你知道，不是，就说明你们这场戏啊演得好，是吧？你知道就是整个的这个包装啊，已经让我这个毫无关系的观众有了一种期待感，想知道结果，想知道这场大戏的结果，以至于不怕烦，能从10点钟开始看。还有个原因，就文涛现在对台湾美眉这个有点潜在的兴趣，那我又不是对蔡英文兴趣，那这有什么关系？台湾的政治局势连带也有，他又不是选美，他是选举，行吗？对，但你知道我回去的时候很有趣，整个你知道大街小巷，因为我们的那个选举通知书是粉红色的，所以我一走回我家，粉红色，它是选美嘛，选举通告是粉红色的一张单子，所以你知道我走在巷子里，每个人都手上拿一张那个单子，你就知道。大家都是要去投票，然后到了4点截止以后呢，我们在外面，我们不可能在家里看电视，手机有那个可以下载观看选情直播的，所以你知道整一个我在咖啡店跟朋友聊，就是聊天的时候，你看旁边每一个人都在看那个，然后就开始听到说啊，已经开票了，哎呀，怎么每个人都在关心那个选情？年轻人都是这样，整个台湾，然后一直到6点、7点开始确定了以后。那个酒吧都还有这个选情之夜，今天晚上喝酒买二送一之类的，跟看那个什么橄榄球啊足球是一样的。对，而且这个政坛呢，我跟你说真的是战场，选举就是选战，你可以看看一些个照片，咱们可以看看，你看这个政坛如战场，就是这个，当然这不是台湾的啊，这是最近徐老师你知道吗，今天的新闻，日本的首相野田成独眼龙了，怎么回事？就独眼龙了。他公开说的理由呢是撞门框子上了，但是我觉得他身高可没那么高，他哪能有高的撞门框子呢？哎呦，因为日本的门框不高，说见天皇就这款就去了，天皇看了极为惊诧，我一看我像是看到我小时候那龟田了，你再看下边台湾的，为什么说如战场啊？你看这个马太太啊，前面是大女儿，后面是小女儿扶着她，为什么腰伤复发？是鞠躬举太多，腰她鞠躬举伤了，腰伤了。蔡英文、马英九是手全烂了，
这握手握的，你知道有些人握手怎么那么损呢？还拿指甲抠，你知道吧？小英妹啊，小英说是被人指甲划伤啊，你再看看，哎呦，这一幕非常有意思，你知道吗？我看了这个电视直播，我觉得挺逗的。下大雨，不是当时，你知道看那个电视直播，马英九把这个周美青啊搂了个趔趄，你知道吗？这挺逗。周美青鞠躬已经鞠下去了，马英九说：“当然，我们还要谢谢我们家这一位。”但是拍空了，叭就拍到背上，然后这一搂，周美青显示出独立女性。你在电视上看了吗？她不过去，马英九非要让她搂过来。结果周美青咣叽一个趔趄撞在他那演讲台上了，你看这一幕了吗？所以说他们两个的互动还是没有这么自然，没错，不是特别自然。对，他们这种亲密啊，还是像是装的。不对，不是说装，就是我觉得他们应该就是他们的教育不是告诉你可以在公众上面。但是他的形象还是挺好，他好，对他加了很多分，绝对的。当选以后，台湾的媒体啊，我这个礼拜天一整看的电，只要打开都是周美青，周美青的专题，周美青啊，这一路走来怎么扶持老公，全部都是周美青，没有马英九，也没有，没错，对，就好像周美青当选一样。但是要我说，这个作用啊是非常，中国人当然太太总是起作用的，但是这个作用我觉得已经达到了当年仅次于那个陈太太的程度，对吗？你要说最能拉选票还是阿扁的那个太太，那轮椅一推出来，那家伙就欢声雷，不是欢声雷动了，那叫什么雷动了呢？黑情牌就吹出来了，对啊，对啊，就是那种同情票啦，或者是一些那种奥巴马的那个太太，那个也是对他有帮有加分的，哎呦，他的那个形象，还有威廉王子的老婆也有，但是最近白宫打起来了。你后宫干政了，出了一本书，出了一本书之后呢，就说这个太太啊，奥巴马的这个太太，她呢，这个其实特别强势，老想做主，在白宫里头指手画脚，就披露这个内幕。她太太今年也是个桃花，也不叫桃花姐，今年也是遭劫。先是有一个人说奥巴马的太太，美国议员嘛，后来就道歉嘛，说的那对女人来说是挺损。你奥巴马的太太身体有什么特点？你知道吗？他屁股大，你知道吗？然后那个美国那个议员就说奥巴马这老婆整天教人们健康饮食，说什么在后院种菜什么的，他自个儿屁股那么大也不看看自己，还你知道吗？这有点损。对对对，但是这次这个书出来以后，他现在今天的新闻嘛，说他太太居然跑到白宫办公室，冲着那个奥巴马大发雷霆，表示不干了，老娘不干了。对，你也不知道他也不干什么，总统国母不干了，反正就是往前不干了，就是发的，还爱面子，爱面子。不，我很好奇台湾的这次选举啊，你知道这次大陆的参考消息啊，用1/3的版面详细报道，当然也有的说有的报纸报道有点限制的。我很关心就这几次啊，你比方说你说那个上一次差100多万。对，再上一次就差20000多，对，再上一次是三角混战，是。实际上，台湾投票的人有没有特别大的变化？你说投票的人数，就是说这些年来，比方说你随便找一个人，你跟踪问他一下，他这四次，他投的票，问我就好了，对，选蓝还是选绿？我刚开始选绿的咯。你最早是选绿，最早的时候是选绿的，就是说你在一开始三个人那个时候，你一定选绿，你选陈水扁，因为你会觉得国民党已经从这个戒严时代一直到这个李登辉，他也是民选出来了，然后你就觉得都一直他们做，但并没有做得更好，而且李登辉后来停了两国论，台湾那时候也是很封闭，所以你就觉得哎。没有更好，我们需要新东西，尤其民进党一向草根就是都是号召青年，所以那时候我记得我刚高中的时候，我念北一女的时候，我就跟我爸讲说我这辈子就是绿色的血了，我穿绿制服我就是绿色，因为陈水扁是市长的时候我也是阿扁一族那时候，然后呢我爸爸很生气啊，但是呢我那时候就觉得这个台湾需要改变，你就会觉得对，后来打枪了那一次，但是到了打枪那一次了以后呢，那时候我是做新闻了，你就开始觉得哎，因为他已经是第二届，你就觉得他是不太对劲，你就开始有点改变。所以我觉得我也问过很多朋友，其实我很多跟我同命的同学都是经历这个改变，我们都是刚开始有绿的过，我们不是那么死忠的，说一路蓝到底或一路绿到底，有从绿的到蓝的再到绿的，也有从绿的到蓝的到今天还是蓝的这三次当中。但是我觉得最重要的一个原因是大家都想要改变，就是说我想要不一样的时候，我就想4年给你一个
叫就是给你一个警惕，所以大家这个票有这个意思。就像刚才马家辉跟我讲，他就是说，他说这个宋楚瑜啊，他肯定没戏。他说，但那为什么这么少呢？他说他70岁了，他不会选一个70岁。再一个，他说宋楚瑜，你看选举的时候老是在讲台湾有今天是。先什么讲蒋经国是吧？先所谓总统蒋经国怎么样怎么样？他说现在台湾的年轻人认识蒋经国是谁的恐怕都没几个，这就觉得啊，老一代这思维啊都是老的，所以我就说，你看像他们年轻人的转态，跟什么国民党的历史啊没有什么特别关系，他就是改变。对，不变，没有忠诚，太忠诚对一个党的问题，纯粹就只是我对我现状喜不喜欢，我喜欢我就支持我现在的执政党，我不喜欢我下一届我就转校，所以我也没后悔过我曾经投给陈水扁，从来也没有，我也不会告先今天因为他贪污我就耻于告诉你说我当初选陈水扁是我选错，对，选错了吧，男朋友咱们都能选错，可是那时候的陈水扁我们还是认为是对的，我们应该让国民党没有那一次的翻盘，或是那一次的改朝换代，或许也没有今天的马英九的出现。但是从研究政治的人来说呢，他发现大的基本盘是没有太大变化的。就是说现在这里边有两种可能，一种就是大部分两种可能，咱们广告之后说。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九韵古法配桃花春曲，采无极之水，汇原酒精华，年份原浆，与景共酒。我一直在期待，像个小孩重回天生的自在。我的国度，我的第二人生，雅居乐海南清水湾海景公寓独栋全球发售。徐老师，两种可能，一种就是说，假定说总数是100，那边40几，那边40几，其实是没有太大变化的。这么多年来，比如南部啊、北部啊，跟社会阶层啊、什么跟背景啊、国民党渊源啊，怎么都不能，中间有那么10%，他们在晃来晃去，以决定所有的大局。这是一种说法。当然，也有的人认为说，你表面上看是这样。但实际上那些人也有更大的，因为有的人是这一次投这个，有一次他的总的数量没有太大的变化，但是投票的人他的态度摇摆还是蛮大的，换句话说，投票在很大程度上还是靠4年的政绩这样来投的。是，我是不太了解了，但是我以台湾说法就是我们中间选民的这个区域变大了，那这个中间选民就是台湾现在民调越来越难做，也是因为这些中间选民不到最后一关口，他不会跟你讲实话。从民主政治的角度来讲，中间选民的扩大其实是民主的成熟，就是他们更多的是不是因为我家老爸说是这个党，我就一直是这个党，对，而是他是看你做得好不好，你做得不好，我虽然原来是这个，我也可以对你投反对的。是，所以中间选民的数量要是能扩大的话，这是一个民主。我看这次这个不但美国去观摩啊，这个就在香港也派团去这个近距离观摩，然后呢，这香港的政客回来这个感觉啊，他们的感觉就是台湾的这次选举啊，比以往呢少了些激情。但是他们认为是台湾民主更成熟了。对，我看电视我也看出你们熟了，挺熟的，对，不像那一次那家伙跟打架似的那次。对，这次感觉一个都是还正精神正常。所以我们觉得也挺好的，就是说啊，尤其民进党这一次推的是蔡英文，他本身的个性也不属于这种煽动族群啊，或者是的这种个性。所以再加马英九本来也温吞一些，本来他也不是那种民众号召民粹主义的方式。反正两个人凑在一起打不起来。对，后面幕僚这个过程当中，他们很紧张，因为你都不煽动，你没有那种群众号召力，怎么催票？但是呢，对我来看，我倒觉得，就像您说，外面看起来会觉得理性很多，就是政策了，就是我到底能不能赚钱，经济好不好，你到底推什么牛肉给我，就是这么简单。所以我觉得这倒是好事。你说马英九，当然台湾人呢是说也是个提不起来的货，这不是也叹气吗？但是你看，为什么最终还是大笔数的要选择他？这个本身呢，那天我是听又廷还是听谁讲了一嘴，就是说。
这到最后就选两个坏鸡蛋呢，总得选一个稍好点的。那人类很多时候没有什么完美的，没有好的选择。但是呢，他们会有一个感觉，就是说，民进党那帮人呢，容易出现一些不可预测的行为。对、啊，比如说他有一些类似于什么潮州怒汉一类的人，你不知道他哪天弄出个什么。这个平庸的吧，他就好在他平庸吧，他至少我们可以知道，他也就是这个格局，他翻不了个什么大江大船。对，其实呢，大家嘴里都在喊要变化，其实这次投票哈，你看得出，其实他们是要稳定，不想要太大的折腾，不想要他。马英九你也知道，他不会有什么天翻地覆的大变化，但是不大会有，比方说战争的危险啦，有一些区域性的紧张啊，这些情况会比较容易。其实民进党要反省了，因为你提出来的政策没有变化。对，我听蔡英文讲，我们还是要维持两岸的这个稳定啊，我们只是什么九二共识不谈，只是你在文字上你可能跟国民党讲的是不一样，但是在大方向上你还是告诉民众我们不会和大陆交恶啊等等，那这个跟国民党没有不一样。嗯，所以我还不如选，对，你交恶他也怕。对，所以我意思说，变成说民进党没有太大的不同喽。那如果在这当中，民进党又充满着太多的这种台独的不变因素啊，或者他们本来过去那些人的一些贪污腐败的形象，那我就去选一个相对来说我比较，就像您说可以预测的一个。本来呢，这种选举的西方人想出这种游戏规则的时候，其中有一个好处就是说，这种一对一的选举啊，是让民众最快的知道他们的缺点。嗯，因为优点他们自己都会说。嗯，但他们不说缺点，那缺点就对方在说，你也是一样吧。是是，所以连我们两个人一吵的话呢，旁边人就看清楚我们的缺点在哪里了，对不对？但这次的选举呢，这两个人都不大攻击，就对方都不大攻击，所以相对来说显得比较理性。感觉宋楚瑜比较攻击，不过他又没什么不成大的气候，最后人家发现他这个票放在哪里都不起作用啊！是哪里都不起作用。哎，不是说宋楚瑜是行政的干才嘛，都是能力公认的。他这次还是发挥一点作用，因为他虽然自己的票数比他自己预期低很多，可是他还是把亲民党带进了三个人。对，所以呢，三人以上就成党团了。对，成党团就是要协商的了，你就是要跟他来协商的，所以他不是散兵了。他们是一个组织了，所以呢，其实他还是送了三名亲民党。不过你知道，内地民众啊，常常对这个选举还是有，我也就碰到一个人来跟我说，他说搞什么嘛，一个680万，一个600几万，差来差去就差80万，就我们深圳一个区啊，对不对？随便一个福田、南山啊，就决定大命运了。就我那件事嘛，内地民众、内地网友收复台湾岛，活捉林志玲，就这样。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岁节目，岁岁除夕夜，连环精彩，全明星阵容，印度取经来贺岁。我要取印度西西。你会把脚放在头上吗？会。华语乐坛大丰收，称王封后，星光灿烂。星爷练就神功，与你共享迎门福气。你会是乞丐中的 bug， 那是什么？还是乞丐？凤凰卫视恭祝您龙年大发龙威，大展龙图。大年除夕，凤凰卫视中文台。45瓦能做什么？格力伊赫兹变频空调，国际领先，最低功率只需45瓦，让节能舒适一路领先。格力，掌握核心科技。红花国色，酱香典范，红红火火过新年，红花郎。所以你看，我就还没有被培养成民主社会里的那种人。你叫照我的价值观，对吧？投票可以，让我像又廷这样，还买机票，买机票，还回去投个票，打死我！你给我钱，我都不去。我还时间很宝贵，我干嘛拿出一天时间回趟台湾去投票？而且中国人呢，还有一个习惯，你知道，当你到投票站的时候，比方说排在你前面的是你这个小区的一个保安。
哈，或者是或者是一个扫垃圾的一个工人，嗯，你呢？你想，我是一个哈、啊、文化人哈、啊，我是个教授，他也一票，我也凭什么这个？凭什么我们就是我知道的比他多很多啊？我赶快来劝他，你应该怎么怎么怎么？这个就是回想到当初康德真是了不起。这就是这个归结到哎，哲学家康德、嗯，他总结整个法国革命启蒙运动。法国革命大家知道，狄德罗啊、伏尔泰啊、卢梭，就是唤起民众什么嘛、嗯。但康德最后说了一句话，他说：“人跟人之间的智力、财产和以及其他的差别可以天差地远，但是那个差别再大，那个高的人也不能决定那个低的人的命运。”是喽，这每一票都是平等的。所以他这一套的主张在十八世纪提出来，这在人类历史但是呢没有这样。我再给康德发展一下，有最后有可能是啊，低的人决定了高的人的命运。对，但是没办法，那一帮蠢货，对吧？也许90%的人都是蠢货。对，这那么对，他们决定了10%的聪明人的对选命运。那你不能，那没办法。但是他们的生活你还是得照顾到，你竟然是这个政治，你就是得照顾。众人之事是吧？对，所以呢，他们就是众人的一部分。你不能说，就算你认为他的这个知识水平不是这个跟我们的什么精英生活一样，但他们，比如说农民们，他们这个每个菜要怎么长好，这你可能不见得比他厉害。对，但是你得照顾他这块田，这就是民主下来，我们认为就是让大家会觉得，在台湾你真的不会有那种太高低之分，尤其在这一次再出来以后，每次选举大家都会让你觉得我们很大。很大的是谁？民众很大，真的。你拿那张票的时候，你骄傲得不得了、嗯、啊！你那粉红色是通知啊，你再到里面去换三张票，骄、嗯、傲得不得了。你觉得只有我可以讲一句话，就是我不爽，明年就把你换掉。你可以讲这句话多好啊！当然，太珍贵了。当然，在政家分析起来说，你这个也是一个幻象。但不管怎么样，有这个幻象，他就会觉得我在犯法的时候，我有点犯罪，因为这个是我选出来的。我跟你说，对不对？要是不是我选出来的，你说我要犯他的法，我理直气壮，对不 对？这跟我有什么关系？很多事情啊，就得难得糊涂，也不是难得糊涂，就是你不能看得太透。因为那天我发现钟老师挺聪明，他说啊，其实你看那天我说有人说了，蔡英文就是当了。对两岸关系他能干什么，政策是一样的、嗯、但是你看钟老师说一个，他说气氛不一样、嗯、你看很多时候选举啊包括民主都是这样，就像你说的有这么一个感觉，对，就是说你做的不好我可以把你选下去，对对，也许实际上都是被人操纵，是是，但是有这个感觉和没这个感觉在全社会大不一样。对，然后黑老就像小说你参与了，你就像你选了陈水扁，大家全世界都在骂说哦，台湾民主选了一个贪污总统的时候，你也有责任了，你有责任了，那你就会知道你下一步、啊、你不能光怪陈水扁，因为陈水扁也是你投出来，是你投出来。还有你仔细想想，我们人生在这个世界上多多少少不公平，我们长相不一样，我们身体不一样，我们的钱不一样，我们地位不一样，天生只有一样事情公平，就人都会死，说实在话，嗯，现在人类那、嗯、人死的时间都不死亡，人人平等、嗯。但是另外，现在人类社会搞出一个游戏规则，说还有这些最重要的事情说，看上去我们也平等，嗯，也很重要，因为其他事情我们真的没法平等。看上去平等，就看上去很美了，这也很理想，就真的是没有出路的，对吧？看上去平等，对，没错。所以你自己的感觉。这是公民自我教育吧？对啊，你像他这么个做娱乐节目的一个女主持人，接着下来为您播出《曲江楼冠文明启示录》。